如果要大家在心中想的一只超疯又无厘头的狗，你们选择会是谁呢？我猜的没错，你想的那只狗肯定跟小编一样，那就是傻聪明的狗狗二哈哈士奇。哈士奇的想法真是让人猜不透。一名网友回家时，发现屋顶上有一个熟悉的黑影。车子开着开着，越靠越近时，他仔细一看，才发现那不是我养的哈士奇吗？它到底是怎么爬上墙、跑到屋顶上去的？狗狗在屋顶上时，似乎还跟主人对到眼，发现是主人回来时，还摇了摇尾巴，看起来非常兴奋，在倾斜的屋顶上不断转圈圈。屋顶并不平坦，狗狗不知道是不是太兴奋了，不小心脚滑了一下，差点就从屋顶上掉下来。这么大胆的行为，也就只有哈士奇能做得出来了。而其实之前也曾有二哈的饲主在回家时发现他居然出现在屋顶上，而且二哈调皮案例也让网友们看了笑翻，表示二哈真的不意外，人家自己在家里太无聊嘛，主人一定吓坏了吧。还有网友提醒饲主们，出门前一定要确认一下门窗都要锁好，如果猫还懂得开锁的话，最好再加一道暗锁，安全最重要啊。